Jesus said, "I am the bread of life. He who comes to me will never go hungry, and he who believes in me will never be thirsty." Our Daily Bread. This program is sponsored by Our Daily Bread Ministries. 耶稣说，我就是生命的粮，到我这里来的必定不饿，信我的永远不渴。灵命日粮。本节目是由真理文化传播基金会与佳音电台联合制作，李芳主持。Welcome to today's devotional from Our Daily Bread. It's entitled Space for Me, and it was written by Tim Gustafson. He was an aging military veteran, rough-edged and given to even rougher language. One day, a friend cared enough about him to inquire about his spiritual beliefs. The man's dismissive response came quickly. "God doesn't have space for someone like me." Perhaps this was just part of his tough guy act, but his words couldn't be further from the truth. God creates space, especially for the rough, the guilt-ridden, and the excluded to belong and thrive in his community. This was obvious from the beginning of Jesus' ministry when he made some surprising choices for his disciples. First, he chose several fishermen from Galilee, the wrong side of the tracks from the perspective of those in Jerusalem. He also selected a tax collector, Matthew, whose profession included extorting from his oppressed countrymen. Then, for good measure, Jesus invited the other Simon, the Zealot. We don't know much about this Simon, but we do know about the Zealots. They hated traitors like Matthew, who got rich by collaborating with the despised Romans. Yet, with divine irony, Jesus chose Simon, along with Matthew, brought them together, and blended them into his team. Don't write anyone off as too bad for Jesus. After all, he said in Luke chapter 5, "I have not come to call the righteous, but sinners to repentance." He has plenty of space for the tough cases, people like you and me. Today's Our Daily Bread devotional scripture reading is from Mark chapter 3, verses 13 through 19. Jesus went up on a mountainside and called to him those he wanted, and they came to him. He appointed 12 that they might be with him and that he might send them out to preach and to have authority to drive out demons. These are the 12 he appointed: Simon, to whom he gave the name Peter; James, son of Zebedee, and his brother John. To them he gave the name Boanerges, which means sons of thunder; Andrew, Philip, Bartholomew, Matthew, Thomas, James, son of Alphaeus, Thaddeus, Simon the Zealot, and Judas Iscariot, who betrayed him. Now let's pray. Dear Jesus, thank you for your love that is based solely on who you are rather than what we've done. Thank you for the free gift of salvation and for welcoming anyone who calls on you, Lord. We pray for those who don't yet know you and pray that you would shine your love through us today. May they see you in us and be fully convinced that you love them too. Thank you, Jesus. It's in your gracious name that we pray. Amen.听众朋友，主内平安，我是李芳。在今天的灵命日粮，我们要借着新约的马可福音第三章的13到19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有我的位置，有我的位置。
有一位退伍老兵不修边幅且说话粗俗，一个朋友关心地询问他的信仰状况，那位老兵立刻用轻蔑的口吻说，在上帝那里没有我的位置。那位老兵或许是想展现刚硬的作风，但他所说的却完全不符合真理，因上帝已经特别地为那些粗俗被罪捆绑和受排挤的人保留位置，欢迎他们进入他的家。主耶稣在传道初期就挑选了一批意想不到的门徒，首先主耶稣挑选了一些加利利的渔夫，是被耶路撒冷人轻视的，耶稣还挑选了税吏马太。当时的税吏经常透过工作职权压榨自己的同胞，耶稣做的还不止如此，他还邀请了奋锐党的西门成为他的门徒。我们对于这一位奋锐党的西门，他并非是西门彼得，对他所知不多，但我们知道奋锐党痛恨像马太这样的叛徒，因为税吏常与以色列民所鄙视的罗马人合作，进而累积自己的财富。耶稣拣选西门和马太为门徒，并使他们一起同工，这看似矛盾的做法却有上帝美好的心意。我们千万不要认为有些人罪孽深重而不配在耶稣的家中享有一席之地，毕竟耶稣说，我来本不是召义人悔改，乃是召罪人悔改。主耶稣早已经为你我一般不配的人预备了位置。您认为谁最不可能接受耶稣呢？您如何邀请他们认识耶稣基督，并能明白耶稣已经为他们预留了位置呢？我们要来到亲爱的天父面前，感谢父，因他让所有愿意相信耶稣的人都能够得着救恩。接下来我们一块来共读今天的经文，在新约的马可福音第三章的13-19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有我的位置。圣经说，耶稣上了山，随自己的意思叫人来，他们便来到他那里，他就设立12个人，要他们常和自己同在，也要差他们去传道，并给他们权柄赶鬼。这12个人有西门，耶稣又给他起名叫彼得，还有西庇太的儿子雅各和雅各的兄弟约翰，又给这2个人起名叫半奇尼，就是雷子的意思。又有安德烈、腓力、巴多罗买、马太、多马、亚勒腓的儿子雅各和达泰，并奋锐党的西门，还有卖耶稣的加略人犹大。我们的圣经就攻读到这里。
可福音第三章，今天我们所攻读的经文里告诉我们，主耶稣选了十二个门徒。在路加福音第六章更清楚地告诉我们，主耶稣选这十二个门徒不是随便选的，他是经过了彻夜的祷告才选了这十二个人，而从此就称他们为门徒。马可福音说主是随自己的意思，这个随自己的意思是说他是主观的来选这十二个人，从他自己的喜好来选这十二个人，而丝毫不受到环境的影响，别人的影响，完全是主自己的选择。主选了他们就呼召他们，主既然是主动的呼召，他们也选择了来成为耶稣基督的门徒，主为他的门徒，主就会负责任到底。所以今天我们凡是蒙主选召的人，我们都要很自动的并且是乐意的来答应主的呼召，到主这里来。就像很多的我们今天有许多的基督徒都是这样，蒙主的呼召，我们就欢欢喜喜的到主的脚前成为他的门徒，别人称我们为基督人，我们很高兴，因为我们本来就是应该属于基督的人。我们看主设立这十二个人，要他们常和自己同在，也要差他们出去传道。从这节经文我们就很清楚地看见，主设立他们就是要他们去工作，这个工作不是个普通的工作，在神的旨意里，这可是一个像诗歌一般的工作，是杰作，是美而好的工作。所以今天我们侍奉主的人，我们为主工作不是随随便便勉勉强强的，好像是心不甘情不愿的勉强去做，不是的。我们今天蒙主呼召，主设立我们，我们这个人本身就是先是主的杰作，而这个工作就像诗歌一样的美。既然主先工作在我们身上，如果我们也愿意把主的工作做得同样的杰出，那我们就需要先来到主的前面，主呼召我们，我们就要与主先建立一个亲密的关系。什么叫亲密的关系？就如借着读经祷告，借着我们每天的思想，我们要进入到与主更密切的交通之中。因为只有这样，我们才能够听见主的差遣。我们的主要我们分别出来，与世人分别出来，才能够奉他的旨意出去工作。凡是没有与世界分别出来的人，如何能够代表神出去工作呢？所以主差遣我们是要先分别，然后才能为他工作。其实工作之前，那个生活是最重要的，因为主所选召的人，主要与我们同在。圣经说他就与这十二个人同在，主的同在是个挑战。主与我们同在，您说有很多事我们就不方便做，有很多话我们也不能够随心所欲地说，我们要做决定也不能够自己认为可以就做决定了，因为主在这里。所以主要使用我们之前，主要把权柄给我们之前，主要我们与他先建立一个很亲密的关系。因为主差遣那十二个门徒和差遣今天的我们去工作，去见证，或者是为他好好的过日子生活，这些都是要建立在主耶稣所建造的根基上。就像十四节说，他就设立十二个人，要他们常和自己同在，也要差他们去传道。所以先同在，后面才有差遣，没有同在就没有差遣。主差他们出去还给他们权柄，权柄的意思就是掌权做主，主所差遣的工人，主必然会给他们权柄。但严格说来，这个权柄就是主自己，不是在主以外给他们一个另外的什么东西，乃是主自己。所以他们能够使用权柄，那是因为主负责赐给他们足够的能力。所以有忠心的传道人就与我们分享，告诉我们说，主所差遣的，主所托付的，从来不会超过他恩典的预备。感谢主，从这里我们也知道，在侍奉当中，我们有属灵的全能，乃是由于主的托付。
主若是没有托付我们，我们就不能够有属灵的权柄，是出于我们自己的兴趣，那就自己负责。所以侍奉神的工作是神圣的，就像我们为主而活，这就是工作，这也是神圣的。就像主选召每一位基督徒，神选用我们在我们的家庭当中做见证，在我们的家人前面做见证。在家庭中很多人还没有信主，在家庭当中还有我们的后代还没有清楚地认识神，我们就是他们的宣教士，我们就是家庭牧师。所以每一位基督徒，我们都需要与主亲近，使我们能够对付空中那个执政掌权者的魔鬼，就是神的仇敌。神所赐给我们的权柄，一方面是为着工作，另外一方面就是为着制服仇敌，还有仇敌的手下。重要的是，我们需要知道主耶稣来到地上，他并不是要建立一个新的什么宗教，给别人一个新的什么哲理。我们的主的工作乃是他要得到一般人，就像他选了这十二个门徒，他先把工作做在他们里面，然后让他们可以把主耶稣的生命彰显在人群中间。今天我们的主依然做这样的工作，所以我们蒙主呼召的人，就是愿意为主活的人。要为主而活，要跟随基督，首先要做的一件事就是舍己。人若不能舍己，什么都不能够做。舍己跟从主，就是我们弃恶从善的决心，也是我们弃恶从善的动力。我们的主在世界上传道的时候，有许多人带着不同的动机、不同的目的来跟从耶稣。有的人是要看看神迹奇事，有的人是要得医治，有的人仅仅是好奇心看热闹，有的人是要听一听主所讲的道有没有什么新的知识，还有一般人来听到是要来抓主的把柄，为着要陷害他。所以主耶稣就向这些听到的人提出一个挑战，说若有人要跟从我，就当舍己，背起他的十字架来跟从我。弟兄姐妹，这是最基本的条件，主耶稣所提的这是最基本的条件，舍己。舍己就是舍去老我，舍己就是放弃我旧的恶习，因为肯放弃才能够活出新的我。什么是新的我？新的我就是基督的性情，就是基督的生命。因为新的我在基督里已经是新造的人，所以要活出的是基督的性情，还有基督的生命。那主会用我们吗？当然了，每一个人在主选召我们的时候，神早就把我们放在我们该有的适当的位置上，圣灵也会逐渐的慢慢的来带领我们一步一步的更像基督。也就是说，圣灵要带领我们更多的来亲近神，但是我们在亲近神的同时，不要忘记我们要丢弃许多的恶习。在这个末后的时代，除了有异端的搅扰之外，在神的儿女当中，我们首先要丢弃的就是谎言。千万不要说谎，不要因为爱面子就说谎言，因为谎言是来自于魔鬼仇敌，我们不能够在我们的生命里给魔鬼留地步。所以我们一定要谨慎自己口中的话语，因为口中的话语谨慎了，那是表明我们的心也谨慎，心与口是连在一块的。所以使徒保罗在哥林多前书第十二章的第三节说，被神的灵感动的没有说耶稣是可咒诅的。他又告诉我们，恩赐原有分别，圣灵却是一位。这个是告诉我们，圣灵分赐给我们的能力才干是不同的，但是这种能力才干绝对不是非基督徒甚至是抵挡神的人他们所拥有的那种天然的才干和特长，这种是他们与生俱来的才能，算不得是属灵的恩赐。属灵的恩赐是圣灵要运行在我们基督徒的身上，为要成就不同的事工。所以我们基督徒所得的恩赐彼此不同，
这个不同是为着能够彼此服侍。林前十二章的十一节又说，这一切都是这位圣灵所运行，随己意分给个人的。当然，因为重点还是我们是一个身体，教会是基督的身体。好，接着我们来看主所选的这十二个门徒，他们的名字的意义是什么？我一一的为您介绍。首先提到西门，西门的意思是听从，主耶稣又给他起名叫彼得，那就是石头的意思。接着是西庇太的两个儿子雅各还有约翰，雅各的意思是抓住，他抓住主了，他没有抓世界。还有约翰，约翰是神的恩赐，这个约翰就是写约翰福音、约翰一二三书、写启示录的这使徒约翰。但主耶稣非常的幽默，称他们为半奇尼，意思是说他们脾气大，说话很大声又很急躁。结果这两兄弟因为跟随基督的缘故，变成了温柔可亲的人。雅各最先为主殉道，约翰却在世界上为主活得最久。接着圣经又提到了安德烈，安德烈的性格应当是比较安静的，他很少说话，但是是他把他的兄弟彼得带到主的前面认识耶稣的。安德烈名字的意思是男子汉，是刚强的，是得胜者。还有腓力，他名字的意思是深爱，他真的深爱主。还有巴多罗买，巴多罗买又名拿但业，拿但业的名字的意思是神的礼物，他确实从神得到了一个很大的礼物。他第一次见到主的时候并不相信耶稣是救主，但主告诉他说，你站在无花果树底下，我就已经看见你了。这句话打开了他的心，他就承认耶稣是救主。还有多马是加倍的意思，达泰的意思是智慧。还有奋锐党的西门，这个奋锐党是当时在犹太的一个革命组织，他以前听从革命党的，信了耶稣以后他就听从耶稣的。最后就是加略人犹大，犹大是敬拜的意思，神让他管钱袋做司库，主这么信任他，可惜他却不能够敬拜主耶稣到最后。但是我们要忠心的敬拜主，一直到生命的终结。朋友，我们的全路程都有救主领我们，我们要跟随基督，跟随到底，千万不要，一定不要中途而废，因为我们的主是值得我们全心全意跟随，还要侍奉，因为他是救主，这个世界除了他没有救主。让我们同心的来到我们的父神面前。我们在天上的阿爸天父，爱我们的救主，主啊，你知道我们每一个人的名字，到了天家你还会赐给我们新的名字。主啊，感谢你，你总是按着我们生活的实际、生命的真实来呼叫我们的名字。主啊，求你在呼叫我，主啊，求你呼叫我们名字的时候，我们能够听得清楚，忠心的跟随。祷告奉恩主耶稣基督得胜的美名，阿们。今天我们的节目时间已经到了，愿爱我们的主在今天，因为我们要忠心跟随主，一定保守我们的心怀意念，一直到我们见他面的日子。主必赐福于您，我们明天空中再会了。
I cried a tear. You wiped it dry. I was confused. You cleared my mind. I sold my soul. You bought it back for me and held me up and gave me dignity. Somehow you needed me. You gave me strength to stand alone again, to face the world out on my own. Put me high upon a pedestal, so high that I could almost see eternity. You needed me. You needed me. And I can't believe it's you. I can't believe it's true. I needed you, and you were there. And I'll never leave. Why should I leave? I'd be a fool. 'Cause I finally found someone who really cares. You held my hand. When I was lost, you took me home. You gave me hope when I was at.